知道市售的儿童咳嗽药水取名都超有趣的吗？举例来说，这一款咳芬糖浆，它有个咳字，但它主要的效果不是用来止咳，但是它是用来化痰的。至于说喜可宁或者是安可呢，都有咳字，但它们的主要功能是综合感冒药，治疗鼻塞啊、流鼻水啊、咳嗽啊、化痰都有用。那最后呢，有一款叫做利可宁这一款啊，真的就是止咳化痰。所以在使用这些咳嗽药水上面，记得千万帮我留意一下药罐上面的适应症是什么哦。